再过两个月就是暑假，航空公司摩拳擦掌拼业绩。这几年不少廉价航空快速成长，抢攻背包客、自由行商机，但订票时千万要小心。除了票价之外，它还有所谓的是不是够餐，是不是有行李的附加等等之类的，这个网页上面的一个显示，如果没有很清楚，而且用很显著的字迹和字这个标示让消费者清楚的话，其实消费者在做购票的动作的时候，其实往往就会可能有一些加价的一个附加的费用而不自知哦。算盘打得精的消费者，联航通常是出国时的首选，而廉价航空不定时会推出优惠票。不过，民众在网络上订购廉价机票时，经常没有注意到附加条件，例如副餐加价、行李重量限制比一般航空公司严格，想要多点扣打就得多加收费用。而且联航经常不定时推出限期的早鸟票稀客，消费者也要注意时间和价钱。像是先前威航推出了三天的限时抢票，澳门单程699起，但两个月内就得出发。虎航推出最新优惠，飞往国人最爱的度假胜地曼谷清迈也只要1988元起。联航寄出低票吸引民众目光，但也要提醒消费者得要张大眼睛看清楚游戏规则，算盘拨错可是会错失优惠。记者吴嘉文、庄敬轩台北报道。